算算日子，那檔武道競技節目也該出結果了，不知道能不能選上。果然沒白報名。別人都以為我就是個普通電工，這接線布線的手藝就是我最好的武道根基。尋常武者修煉哪離得開靈能線路養護？他們到現在都沒明白靈能線路的排布和武道經脈的運轉。既然入選了，總得慶祝一下，就去巷口那家老燒口店吃幾串烤串，再來一瓶冰飲，完美。喂，您好，我是秦電工，請問有什麼問題嗎？好，我家的靈能線路好像出問題了，所有電器都帶着微弱的武道威壓，我不敢碰，您能不能過來看看？你說什麼？靈能線路異常，電器附帶武道威壓？你確定沒看錯？是不是把普通的電流觸感當成威壓了？親戚還說我沒事找事。你別慌，把地址發給我，我現在就過去看看。到底是你不懂靈能線路，還是真有武道異動？我去了就知道。好，我現在就把地址發給你。那你快點來，我一個人實在是太害怕了。地址發你了，知道了。我是昨天接你電話的，怎麼不像？不是，就是您看起來比我想象中年輕好多，我還以為是個年紀大些、經驗豐富的師傅，所以有點驚訝。對不起啊，師傅。沒事兒，年輕不代表沒經驗，放心吧，你的問題我會解決的。太感謝你了，秦電工。快點滾出去！好好的線路怎麼出問題了？靈異好心收留你，還把家裡整得一團糟，現在還要請電工亂花錢。你就是他找的電工，這麼年輕，毛都沒長齊，能修好靈能線路嗎？你是不是故意找個不靠譜的人來糊弄我們？看着跟個學生似的，別到時候沒修好，還把線路崩，可不更糟？我能不能修好，進去看看就知道。如果修不分文不取，如果修好了，按照市場價付款，沒問題吧？靈能電閘現在是打開的嗎？先確認一下電閘狀態，才能排查問題。當然是關上的。家裡有小孩，萬一靈能波動傷到孩子怎麼辦？你這電工連基本的安全常識都不懂嗎？靈能線路出了異常，關着電閘怎麼排查？這家人真是一點常識都沒有。師傅，對不起啊，我媽她就是脾氣急，擔心孩子，沒有別的意思。你們倆別亂碰屋裡的電器和線路，看好家裡的孩子，避免意外。靈能波動異常，碰錯了容易受傷。怎麼會這樣？所有電器都是180靈能符，遠超安全範圍，難怪會有武道威壓。主播都驚呆了，看來這問題不簡單啊！還好小姐姐沒亂碰，再測一遍看看啊，主播。師傅，我就說我沒有看錯，真的有異常。我知道，是我低估了情況。你別擔心，我再排查一下，找到問題根源。問題應該在廚房，但奇怪，關掉怎麼還有30靈能符？
你看，我說什麼来着？问题都怪你，非要在厨房装那么多灵能电器。我没有。找到了动静源头。你们看，这个热扫器的地线插角有灵能灼烧的痕迹，应该和热扫器的灵能保护装置有关。这燃气热扫屉看起来是全新的，怎么会出现灵能故障？正常情况下，全新的灵能电器保护装置不会这么快失效。我就说不让他装燃气热扫器，他非不听。现在好了，出问题了吧？这筆維修費必須他出。我真不知道會出問題了。說思淼，他也不是故意的。他怎麼不是故意的？壞了就修嘛，多大點事，至於這麼指責他嗎？這阿姨也太不講理了吧！全新的熱掃器出問題，看來這款靈能熱審器質量不行啊，以後堅決不買，太危險了。心疼小姐姐，寄人籬下太不容易了，還要被這麼指責。都別動！你確定？看結果。是零，安全。那不可能！相信我。都是黑髮白衣女孩的錯。看到了吧，不是熱掃器的問題。拔掉熱掃器，電水壺還是180靈能符，說明問題還在別處。謝謝師傅，謝謝你幫我澄清。不用謝，這是我應該做的。還是有30靈能符，說明問題不在電器本身，可能在靈能線路上。一步步排查，終於有方向了。哪有什麼其他靈能接駁？廚房就這麼點地方，所有線路都是明明白白的。你是不是故意找事兒啊？我受夠了，別跟着我！你再仔細想想，廚房有沒有什麼隱藏的靈能線路？比如角落裡、牆根下不起眼的那種，可能是之前裝修時留下的。師傅，你看那邊，我平時打掃衛生細箱的靈能電路。我看看，找到了。這根線確實源自廚房的主線路，但另一端鑽進了牆裡，不知道連接到哪裡。先測測這個主閘座。你給我老實說，是不是你拿了我放在床頭櫃上的白金靈能項鏈？那可是我花了大價錢買的，你是不是見財起意？大姨，不是我沒有拿你的項鏈，我根本不知道你項鏈放在哪裡。我教訓他。你太過分了！你別擋着我，我知道我看到的是真的，你別這麼衝動。那項鏈那麼貴重，我特意放在床頭櫃的抽屜裡。我告訴你，玩具房裡有靈能監控，我一查就知道是不是你拿的。我現在要排查玩具房的靈能線路，這裡靈能波動異常。項鏈的事兒等會兒再查。不，我要查清楚。別鬧了，快走啊！我告訴你，這事兒沒完。師傅，謝謝你，謝謝你幫我解圍。靈線和地線的靈能直接打通了，這太危險了。天！奇怪，項鏈找到了，但也有問題，怎麼還有30靈能符？問題到底出在哪？你是不是和白衣長髮女串通好的，故意演這麼一出戲，想幫她脫罪？媽，你別再懷疑了，咱們調靈能監控看看不就知道了？說不定是小男孩拿去玩，不小心塞插排裡了。你到底在隱瞞什麼？這條斷鏈就是證據，你逃不掉的。監控，你根本就是個假電工，說不定是那個黑髮碧絨女孩找來的托。
大媽，你先別激動，查個監控就知道怎麼回事了。漏電另有原因。確定了，是地線的靈能出了問題，不是屋內線路和電器的事，得去樓下的靈能電井看看，才能徹底解決。来了，你快看看，这人找的野電工來家裡折騰了半天，靈能電路的問題一點都沒解決，還不知道是不是故意糊弄我們呢。李阿姨，您放心，外面的野電工大多不靠譜，沒什麼真本事。我是小區物業靈能電路問題，修不好我1分錢都不收。不用多測了，我一看就知道是地線的靈能出了問題，這種小毛病我分分鐘就能解決。物業電工也太快了吧，測了幾個插座就知道問題了。看來這王師傅的技術比他好啊，折騰了半天都沒解決，人家一眼就看出來了。青年這是吃瘪了吧？被同行碾壓了。不像有些人只會裝模作樣，其實啥也不會。不對勁兒啊！懂行的來看，不查還亂看閘，不查電線不看電閘，看一眼就知道怎麼回事，這也太玄幻了吧！搞定了，地線的靈能問題已經解決了，以後家裡的靈能電路不會再出問題了。靈能電路的問題儘管找我，比外面的野電工靠譜多了。還是你技術好，比某些人強多了，這錢我馬上給你。不對勁，他肯定有問題。着急不讓我去靈能電井，還不讓小區的人找其他電工。哈哈，短髮電工這是被王師傅碾壓的懷疑人生了吧？開始胡言亂語了。輸了就輸了，還說人家有問題，太沒面子了吧？我覺得王師傅更厲害，肯定比短髮工裝男強。別急着下結論。藍工裝師傅，對不起，今天讓你受委屈了，謝謝你一直幫我。這是你的工具包，我給你拿出來了。只會浪費時間，還在這裡挑撥離間。這是我們家的事，輪得到你一個外人多管閒事嗎？這個長髮女孩就是個掃把星。自從她來了，我們家就沒安生過。工裝男，我們走吧，別跟大姨吵了。你以為你們家能平安無事，真的是運氣好嗎？你們全家的靈能早就暴走了，都是靠燃氣管道走地，穩住了靈能波動，不然早就被靈能反噬了。大媽，你冷靜點兒，我冷靜不了，別衝動。秦師傅，對不起，對不起，我媽她就是太衝動了，你別往心裡去。我这就把她拉進去。秦師傅，真的很抱歉，我媽她就是脾氣不好，沒有惡意。電路問題已經解決了，辛苦你了。王師傅是物業的電工，技術一直很好，怎麼可能有問題？沒事的話，我就先回去了。他之前排查的那麼認真，王師傅確實太反常了。打王師傅和李梅的臉！不管你們信不信，王粲肯定有問題，問題就出在靈能電井裡。你们跟我去一趟靈能電井，看完我就走，我分文不取，還向你們道歉。這是真急了，非要找回場子不可啊！電路問題已經解決了。這根靈能地線是後來硬接上去的，手法粗糙，根本不符合規範。好好的靈能地線為什麼會斷？秦師傅，您的意思是王粲故意剪斷我們家的靈能地線？他為什麼要這麼做？这怎麼回事？我們家的靈能地線是不是都故意剪斷？
有人故意剪断这些灵能電線，至於誰幹的，想必不用我多說，你們心裡也清楚。就是怕秘密被發現，只是臨時接線，敷衍了事。我先臨時加固一下靈能線路，穩住整棟樓的靈能波動，然後聯繫物業和武道監管部門，揭穿那個人的真面目。對不起，之前是我們錯怪您了，謝謝您發現了這個秘密，師傅，太感謝您了。若不是您，我們到現在還被蒙在鼓裡。別客氣，這是我應該做的。秦師傅，現在怎麼辦？整棟樓的靈能地線都被剪了，萬一發生靈能衝擊，我們該怎麼辦？報警的是上報武道管理處，不是我一個人能徹底解決的。工程量太大，而且靈能波動極不穩定，繼續留在這裡太危險，我們得趕緊離開電井旁。在藍山庭院發現整棟樓靈能地線被人故意剪斷，已經上報了，武道管理處的人很快就會過來。你們也趕緊回屋，不要靠近電井，避免發生意外。本來好好的，遇到那個回事，還好老敷衍過去了。燦哥，怎麼了？誰惹你生氣了？剛才不是去修靈能電路了嗎？怎麼一臉不高興？別提了，剛才去業主家修靈能地線漏電，遇到一個年輕電工，不知道從哪裡冒出來的，非要去看靈能電井，差點就把我們偷剪靈能地線的事暴露了。差點暴露，那怎麼辦？我們可是合夥偷剪靈能地線，抽裡面的銅色運了好幾次電線，要是被發現，我們倆都得完。那個年輕電工看着年紀不大，技術也不怎麼樣，我看他就是想找面子，根本沒看出裡面的貓膩，翻不起什麼浪。都跟物業說一聲，弄幾個牌子掛在小區裡，到時候我們既能壟斷生意，又能繼續偷剪電線，一舉兩得。对了，你今天怎麼這麼開心？有什麼好事？有好事兒，我侄子入選《一路有你》武道競技節目了，那可是全國有名的武道節目。侄子那點武道底子，還想在《一路有你》上拿名次？那節目裡高手如雲，他一個小小的武道學徒，純屬湊數。那節目冠軍有豐厚的武道獎勵，聽說還有靈能修煉秘籍。要是能拿到冠軍，我們以後就不用幹這種偷雞摸狗的事了。有靈能修煉秘籍？這個電工秦業怎麼這麼眼熟？燦哥，怎麼了？你看到我侄子了，還是出什麼事兒了？怎麼會這樣？他居然發現了我們的事兒，還上報了武道管理處，這可怎麼辦啊，燦哥？啊，快想想辦法！我們現在怎麼辦？武道管理處的人要是來了，我們就完了。胡查工装男、圓臉工装男，我們接到舉報，你們涉嫌偷剪小區靈能地線，販賣靈能材料，請跟我們走一趟，接受調查。電工居然是隱世午休，還好他夠細心。臨時穩住靈能波動，救了一家人，太絕了！必須嚴懲王燦和劉勇，為了賺錢不顧別人的安危，太灰心了。不錯不錯，辛苦大家了，晚上安排聚餐，犒勞一下所有工作人員。
這樣能維持節目整體熱度。怎麼了？出什麼問题了？数据异常飆升！什么？热度榜爆炸了，源头不明，立刻追踪定位。电工直播间？不可能吧？一个电工的直播间下播这么久，热度还能这麼高？是不是數據出錯了？咦，太炸裂了！這哪裡是電工直播？這種直播效果比我們刻意安排的節目環節還好。馬上聯繫武道電力領域的專家，安排一位教授和一位科普博主。是，快去！有時間，浴室靈能燈具體是什麼問題？是不亮，還是有靈能波動異常？老城區武道家屬院距我家不遠，10幾分鐘就能到。麻煩您了，快跟我上去看看吧。浴室的靈能燈已經壞了好幾天了，就在樓上，麻煩您快看看。結合剛才顧客姚青說的多個電工報價高，您能推測一下這次秦業要修的靈能燈大概是什麼問題嗎？從姚青的描述來看，問題大概率不是靈能燈本身壞了，說明問題出在內部靈能電路上。但工序繁瑣，耗時耗力，電工們不想費功夫，才故意報高價，逼低馬尾女孩放棄或者接受高價維修。楊教授也太牛了吧！一句話就看透問題，期待他打臉那些黑心電工。只是一點經驗之談，不算什麼。給大家傳播武道電力知識，也感激秦業引發了觀眾的興趣，說應該會比較輕鬆，不會有太多複雜的知識點需要講解。以為只是小問題，沒想到這麼麻煩。一定要修好，一定要便宜一點，要是也報高價，我就只能湊合用黑燈了。大不了洗澡的時候多注意點。請問你是姚青嗎？是你找電工修靈能燈？秦師傅您來了，麻煩您了。是我，帶我去你家看看吧，具體看看靈能燈的問題。但收拾得好乾淨。看得出來，小姐姐很用心。手裡沒什麼錢，還沒來得及裝修，讓您見笑了。先去衛生間看看吧。師傅，就是衛生間的靈能燈有問題，開關在門口左手邊，您可以試試。師傅，您聞到了吧？之前來的電工拆開燈後，就說靈能線路燒了，要全部換掉，報價5000多，我實在付不起。常年潮濕導致靈能電線老化受陶，甚至已經有輕微灼燒，不然不止燈不亮，還可能有靈能洩漏的隱患。把線路簡單固定在牆壁，不用開槽埋線，這樣能省不少功夫和成本。您說的是真的？1000塊就能修好？就算醜一點也沒關係，我不在乎。既能修好，也能保證安全，就是外觀上會簡陋一點。知道短髮女孩沒錢，特意低價維修，還考慮到她的難處，太暖心了。比起那些黑心電工，藍工莊男人真的太良心了，粉定了。已經將電線引出來了，這樣既能保證靈能供應，又能盡量減少線路裸露的影響。看來這次維修和您分析的一模一樣，秦業師傅這操作果然專業。
這不对啊，他怎麼把電線剪斷了？不應該是接插盤嗎？是啊，眼鏡教授，秦葉師傅這是要做什麼？剪斷電線怎麼給灵能燈供電啊？難道蓝衣工人有更厲害的辦法？坐等反轉！您这是弄了啥？这灯怎么靠充電寶亮啊？不是說換線嗎？這樣不用拆牆，也不用外接插盤，最省事也最省錢。是高容量的，專門適配電，足夠這盞靈能燈用1個月。據你只需要給充電寶充電就行，比換線更方便。我的天，反轉了，居然是用充電寶供電，太絕了！別愣着了，正頭還在拍呢，趕緊圓一下。這個方法真是太巧妙了，而是結合5道充電寶的特性，替業主省去了拆牆的麻煩和高額的費用，真正做到了省時省力省錢，甘於奉獻，靈活變通，值得我們所有人學習。有想法了，打破了我們對靈能電路維修的固有認知，既解決了問題，又替業主着想，太厲害了！太讓人意外了，每次都能突破想象，這樣的直播效果比我們刻意安排的還要好，節目想不出圈都難。年輕師傅一定要留住他，後續給他安排更多的直播資源。如此巧妙的方法，可見他对5道電力的應用已經是更上一層了。有機會一定要和他好好溝通一下。用自己的方式诠釋5道精神，這就是我們想傳遞的核心。而且這場直播的熱度已經破億了，比上一期最高熱度還高，節目徹底出圈了。把維修靈能燈的片段剪成高光合集，同時敲敲觀眾的胃口，續添加靈能電費的案件線索。怎麼可能？1個月的靈能電費居然要17000元，這也太離譜了！李叔，您怎麼來了？這麼早，出什麼事兒了嗎？我先給靈能供電局打個電話問問情況，看是不是電表出了問題。您好，先生，我們查詢到您家的靈能電表遠程檢測正常，而且根據檢測數據顯示，您家的靈能電一再持續消耗，不存在電表損壞的情況。什麼電表正常？靈能電一直在跑，這就奇怪了。電表正常，你又沒耗那麼多電，那這17000的電費從哪兒來的？肯定是哪裡出了問題，您不能冤枉我啊！好，找店長洞察，我相信查清楚後肯定能還我清白。是秦叶師傅嗎？我是老城區5道家屬院的，我們家1個月的電費17000，這怎麼可能？我又沒用大功率電器。怎麼會這樣？您先別急，我給靈能供電局打電話，他們說電表正常，普通居民家1個月不可能耗這麼多靈能電，這耗電量，我收拾一下工具，馬上就過去。您聽到了嗎？1個月電費17000，這也太離譜了吧？您覺得是什麼原因導致的？大概率是有人偷靈能電。就算用5道訓練設備，也不可能耗這麼多電。定有大型5道修煉場所或者靈能加工商鋪。接下來就看那位電工師傅能不能找到偷電的線索了。看來觀眾們都很有經驗啊。
我真的沒有用這麼多靈能電，我不想被冤枉。別着急，我先看看靈能電表，查清楚情況再說。運行正常，靈能供電局說的對，這17000元的靈能電費確實是你們在跟我實際消耗的。這電表是給誰用的？電表箱有問題，保險絲必須馬上換掉，否則後果不堪設想。南柱202，我們倆共用這一個靈能電表，平時我就看看電視，用普通電器，他也就練武道，用個小型訓練儀，根本耗不了多少電。没有我大型场所，也没有灵能店铺，那偷电的可能性就大大降低了。電表正常，沒有偷電的痕跡，也沒有靈能漏電。這17000元的靈能電費到底是怎麼來的？奇怪，沒有偷電，也沒有漏電，這就反常了。難道我的判斷錯了？我也看不懂了，只能等短髮中年繼續排查了。查到原因了嗎？情況比我預想的更棘手，我再仔細檢查一遍，看看有沒有遺漏的地方。您之前推測是大型武道設備偷電，現在看來這個分析好像出錯了。您現在能看出這靈能電費異常的原因嗎？我現在也看不出問題所在。正常，無漏電，周圍也沒有大型武道場所，這種情況太反常了，超出了常規的靈能電路故障範疇。那我們就一起坐等那位藍工裝青年解謎。看看這天價靈能電費的背後。肯定是你家有問題，不然電費怎麼會這麼高？放心。你家沒有靈能漏電的情況，測電比全程顯示正常。我就說我家沒問題，我沒有偷電。多平，就我一個人住，你自己看哪裡有地方藏偷電設備？我已經檢查過了，他家確實沒有能消耗這麼多靈能電的設備。房子就60多平，收拾得乾乾淨淨，根本沒有偷電的可能。騙人的吧？那17000的電費從哪兒來的？就算我們2個人一天24小時不停地用靈能電器，也花不了那麼多。那偷電的方式比較隱蔽，你先拉下你家的總靈能閘，我看看電表的情況。好你黑衣青年，果然是你搞的鬼！你一拉下總閘，電表就停了，不是你偷電是誰偷電？你還敢狡辯？他家裡明明沒有大型設備，怎麼可能耗這麼多電？太離奇了！不會吧，不會吧，藍工裝不會栽跟頭吧？這劇情怎麼感覺還有反轉？你相信我，我真的沒有偷電，我家真的沒有能消耗這麼多靈能電的設備，我就算想偷，也沒有那個能力啊！還敢狡辯？電表不會騙人！行了，不是你用的電，還能是誰用的？夠了！原來是這樣，對不起啊，我錯怪你了。沒事，只要能找到偷電的人就好。我們現在該怎麼辦？我們逐個排查房間的靈能電閘，就能找到偷電的具體線路。廁所的靈能線路上，偷電的人應該是從你家廁所的入戶靈能線搭接偷電，而且大概率是對面的201住戶。
那我们趕緊去敲201的門，抓住這個偷電的家伙。我剛才路過201住戶時留意了一下，看着不像是能消耗這麼多靈能電的武道住戶。難道是高階武道高手？越來越刺激了！藍工裝男人太厲害，一下子就找到線索了。這天價電費的真相到底是什麼？我們去敲201的門，一問便知。我之前嫌場去交涉，還被他們嗆了一頓。現在想來，他們肯定是在偷偷用大功率武道設備。大家先不要激動，我們先去敲門，說明情況後進去排查，拿到證據再理論，避免不必要的爭執。誰呀？大清早的敲門，還讓不讓人睡覺了？你好，我們不是債主，我是來排查偷靈能電的。偷電？不可能吧？我們都是練武道的學徒，怎麼會偷電？看來是合租3塊電表，應該是每個學徒1間房，各自分攤靈能電費，這樣也能避免爭執。奇怪，若真是這裡偷電，電表不可能沒有，可能偽裝數據，又何必耗掉這麼多靈能電？這不符合常理。藍色功夫男師傅，怎麼樣？是不是他們偷的電？看出靈能電的去向了嗎？我們家那17000的電費到底怎麼回事？来看，他們本月的用電量和上月差不多，沒有異常暴漲，看起來不像是偷電的樣子，排除嫌疑。想要準確判斷，還需要逐個檢查每個房間。另外2個室友還在房間睡覺，我去叫他們配合你們。立叫，我們逐個敲門就行。就說我沒偷電吧。我們就是普通的武道學徒，平時就練練武，根本用不了多少靈能電。想想辦法，我都快急死了！到底是誰偷了這麼多靈能電？這怎麼回事？難道我們找錯地方了？可偷電線路明明指向這裡啊，總不能是線路自己跑電吧？我們真的沒偷電，你們是不是查錯了？對啊，我們真沒偷。要是沒別的事兒，我們還想再睡一會兒。我再仔細想想，一定能找到問題所在。我確定靈能電一定進了201住戶，因為202的廁所只和201的廁所相鄰，偷電線路只能從這裡搭接，說明201只是偷電的中轉站。轉站什麼意思？我們沒聽懂。就是有人先把黑色運動服青年的靈能線偷偷接到201的線路上，線路把靈能電引到其他地方。我們排查201，只會發現他們自己的用電量正常。快跟我來！201作為中轉站，偷電的人想要把靈能電引到其他地方，必須從這裡操作。而且靈能電井位置隱蔽，平時沒人注意，既能方便他們搭接線路，又能在被發現時輕鬆栽贓嫁禍給201的戶，心思太縝密了。找到了，就是這2根線。這2根線，一根連接着202的線路，另一根連着201的線路延伸出去，通往小區深處。這就是偷電的關鍵，只要順着這根線查下去，就能找到偷電者的位置。怎麼會是靈能電房？難道偷電的人勢小比我預想的還要大？走，跟我去小區靈能電房，真相很快就會大白。到那裡，我們就能知道偷電者到底是誰了。到底怎麼回事？
為什麼要去靈能電房？偷電的人在電房裡嗎？你倒是給我們說說啊！你们看，不止偷了你们一家，他偷了整个小区50多家住户的灵能电，每栋楼都被他用了相同的方法。什么？50多家？我们家一户就17000，50多户那就是70、80萬的靈能電費啊！這也太離譜了，他怎麼敢偷這麼多？為什麼獨獨你們家被偷了17000戶？去偷電者的家裡看看，才能找到答案。难道沒人在家？可外面的空調還在轉啊！不可能沒人。果然是這樣，偷電的人是在用武道礦機修煉武道，同時挖取靈能幣。這些礦機需要消耗大量的靈能電，所以他才會偷50多家住戶的電來滿足礦機的能耗。原來是這些東西在耗電。可為什麼我們家被偷了17000，其他住戶卻只是稍微上漲？這太不公平了！我也不清楚，按道理來說，每戶偷取的電量應該差不多，除非這裡面還有其他貓膩，或者你們家的線路有什麼特殊之處。我的天，這麼多武道礦機，難怪要偷整個小區的電，太貪婪了！不對啊，偷50多家，怎麼就一家被偷了17000？其他住戶呢？事件肯定還沒結束。快查，到底為什麼獨獨李強國家電費這麼高？別留懸念啊！偷電挖靈能幣，這膽子也太大了，必須重罰！師傅，太感謝你了，太感謝你了，終於找到偷電賊了！我這就去樓下等武道管理處的指使。找到偷電者只是完成了一半任務，真正的問題還沒解決。李強國家17000的靈能電費到底去哪裡了？在這裡等着，我去趟小區靈能電房，很快就回來。我說我家這個月電費怎麼漲了這麼多？原來是被人偷了！偷50多家的電，就為了自己挖靈能幣，這種人！大家安靜一下，我們是來處理偷電事件的，請大家配合一下。不就是偷點靈能電嗎？偷電多就是受點武道成業。我半年挖靈能幣賺的錢早就夠賠償了，你們能奈我何？黑夾克男人，你偷取的靈能電分攤到每戶，金額不足成滅標準，我們只能責令你補繳電費，無法對你進行重罰。聽到了嗎？不過是補繳點電費，對我來說不值一提。你胡說！我家被你偷了17000的靈能電費，這麼多錢足夠對你重懲了。你別想狡辯，我每戶偷的電量都差不多，你家怎麼可能你自己家用電超標，想賴在我身上？別吵了，事情的真相我已經查清楚了。到底怎麼回事？你是不是向着他？你到底是誰？你家那17000的靈能電費不是被偷了，是漏掉了。聽到了吧？是漏電，不是我偷的。家的損失我可以賠償，這樣就不算偷電了吧？你以為賠償了就不用被懲辯了？你照樣要為自己的行為付出代價。而且分攤到每戶的電費不夠重懲標準。你一個小小的電工也敢管我的事兒？就憑你涉嫌危害武道公共安全罪。我只是挖靈能幣偷了點電，怎麼就危害武道公共安全了？你別血口噴人！搭接偷電線纜的時候操作不當導致靈能漏電，這些漏出來的靈能電順着地下靈能電井的鋼筋漏滿了整個小區的武道下水道。的靈能電井井蓋，我立刻去了小區靈能電房附近的靈能電井，
用測電筆檢測後，我的天，太嚇人了，差點整個小區都沒了，這個人太可惡了。藍衣短髮電工太牛了，不僅查出偷電，還發現了這麼大的安全隱患，救了整個小區。太驚險了，幸好有你，開佐，你是我們的英雄。原來電費異常是漏電造成的，劇情太曲折了，比刑偵片還刺激。粉定這位電工師傅了，又專業又冷靜，還能預判危險，太帥了。不可能，我只是想挖灵能幣，我沒想到會這樣。偷取灵能電，危害武道公共安全，跟我們走一趟，接受進一步調查和懲戒。小區所有靈能電井和下水道，消除安全隱患，同時追繳你偷取的所有靈能電費，賠償所有業主的損失。舉手之勞，排查靈能電路，消除安全隱患，本來就是我的職責。後果不堪設想，武道界從來沒有過這樣的事件，一旦爆炸，整個小區都會被炸飛。我們所有人都擔不起這個責任，心都埋在水泥裡，怎麼可能傳導靈能電？你就是想故意加重我的懲罰。自己改造灵能電路時，只圖省事，把電線纏上了橫梁鋼崩。現在再想來，靈能電荷可能已經順着鋼冰傳了下去，甚至已經蔓延到了整個小區的下水道。是不是狡辯？不是他說了算。在場就有靈能供電所的執事，讓他去查驗一番，真假利劍分曉。这件事太危險了，遠比自己想象的還要棘手。去靈能電房查驗，必須盡快確認隱患，及時消除，晚1秒就多一分危險。以後接單必須謹慎，不能再接這種暗藏重大隱線的活，得改變接單模式，只接簡單安全的靈能電路維修，遠離這些危險的麻煩事。我的天，這也太離譜了吧！從來沒有見過這麼離奇的故障。您作為武道電力領域的專家，看這場直播之前有沒有預料到剛才那種事件？簡直拿所有人的性命開玩笑。大屏幕突然黑了，看到了，太突然了，嚇我一跳。我們得檢查一下系統，我這就去。大家保持冷靜，但願只是小故障。這件事確實離譜，超出了常規的靈能電路故障範疇。不過，從這件事也能看出，這位電工師傅在遇到這種棘手的事情時，始終保持冷靜，沒有衝動行事，正是武道修行者應該具備的品質。好的，各位觀眾，雖然直播已經結束，但這場驚險的靈能偷電隱患事件還在持續發酵。接下來我們會持續關注事件的後續進展。家人們，重點來了！等到清理的時候，整個小區都會被炸飛。武道下水道一旦遇到靜電火花，必然會引發劇烈爆炸。那位電工師傅的專業與冷靜，值得所有武道從業者學習。後續會採訪秦業、武道管理處執事等相關人員，為網友們還原事件的完整經過。造靈能電路，偷取靈能電用於挖掘靈能幣，已造成重大武道公共安全隱患，涉嫌危害武道公共安全罪。周至的武道微電影，還不如一個電工的直播詞。一群沒見識的家伙，一個電工的直播而已，能有什麼含金量？也配合我的武道微電影相提並論？我倒要看看這個秦業的直播到底有什麼能耐，能讓你們這麼追捧。就這，靈能電表讀數異常，這麼簡單的問題，果然
都是些小儿科的排查，这种情况稍微动动脑筋就能想到，有什么值得大惊小怪的？有点意思，居然不是201住户。不过就算这样，结局也不难预料，无非是偷电者藏得更隐蔽罢了。天才，这简直是天才武道犯罪设定。想到用多户中转偷电，既避开排查，又能满足厉害，太厉害了！有反转，有武道元素，完全契合武道烧脑悬疑电影的特征。要是翻拍出来，絕對能大賣。這個細框眼鏡男還真是會強行圓場。不過他說的沒錯。師傅堪稱詐區專業戶，建議改名叫詐詐。期待，看看師傅主動接的單子會不會比之前更驚險。安全第一，我們就想看你安安穩穩接單子，順便長長靈能電路知識。錯了，前的都是意外，以後再也不接那種危險的單子了。不是我說，這些單子也太離譜了吧！好單子一出現就被同行們一搶而空，我這手速根本跟不上，只能刷這些沒人接的單子，太難了。幾十塊錢幹那麼難的活，誰願意接啊？居然一個好單子都沒剩下，心疼師傅。刷，總會有好單子的。找找，實在不行就只能接個體力活，先湊合一下。還要鋪武道線槽。等等，這行字有點意思，看來這個單子還是有搞頭的。師傅，快說說，到底寫了什麼？還是有什麼特殊的靈能電路問題？就這需求，沒必要大費周章鑿牆鋪線槽，裝一個武道人體感應燈，就能完美解決面。這單子就是改個電路加個開關，也太普通了，一點節目效果都沒有，不如之前的偷電隱患刺激啊！說不定他這次也有特殊辦法，不用花冤枉錢。黑髮青年師傅從不做吃虧的買賣，肯定有巧思，蹲一個師傅的操作。別急，這單子沒你們想的那麼麻煩，也不吃虧。等我聯繫上顧客，你們就知道了。輝發教授，您看這位師傅這是打算接下這個靈能電路改造的單子了，可是觀眾們都覺得這個單子又麻煩又不值，您怎麼看這個訂單？我還是有點了解的，他從來都不是願意吃虧的人，而且他是看完訂單介紹後才決定聯繫顧客的，說明這個訂單裡一定有吸引他的地方。床頭無開關，企業摸黑摔跤，根本不是改造靈能電路，鑿牆鋪線槽，武道人體感應燈，還能省去鑿牆的麻煩，節省時間和成本。我怎麼沒有想到呢？武道人體感應燈確實是最佳解決方案，既省事又實用，難怪那位年輕師傅願意接這個單子，原來他早就有主意了。哈哈哈，我就知道他不會吃虧，這操作太絕了，省去鑿牆的麻煩，還能高效解決需求。師傅會不會又把武道人體感應燈賣高價？畢竟之前的充電寶可是讓他賺翻了。顧客回復，解決問題才是關鍵，至於價格肯定合理，不會亂收費。把注意力放回正事上。又是來漲價的吧？真煩，就不能有一個靠譜的電工嗎？
卧室裡只有空調下方有一个灵能插座，位置特別高，根本用不上。不是吧？這房屋裝修也太奇葩了！床頭沒有插座，插座裝在空調下方，還是高位，這設計師是怎麼想的？原來是這樣，倒閉的武道地產裝修肯定偷工減料，布局不合理也正常。抱歉，你這個情況有點特殊，價格給低了，2000塊錢做不了。別急着拉黑，我有別的辦法，1500就能完美解決你的問題，不用鑿牆，還能保證美觀，比你想要的家裝開關更方便。1500比我出價還低，而且不用鑿牆，他不會是想糊弄我吧？1500，你確定能完美解決？不會偷工減料吧？也不會不修復線槽，留下痕跡。我保證不鑿牆，不破壞牆面，完美解決你起夜摸黑的問題，還能保證美觀，不會留下任何痕跡。抱歉，是我想多了。那你什麼時候有空過來看看具體情況？啊，今天下午就可以過去。你把地址發給我，我過去看看，保證給你完美解決問題。哎呀，終於談妥了，一路被誤會得太冤了吧？師傅，這樣找您的肯來給您3000，求求您了。加那點距離頂多用掉30，再加上輔料和人工，滿打算成本不會超過3轉。之前對方報價1500，現在對方直接開3000，簡直是搶錢啊！兄弟們，劇本已經寫好，演員即將就位，接下來就是見證奇蹟的時刻。隨便看看吧。有個同行給一戶人家裝空調，結果走的時候被局主拉着，現在地議了，要賠償精神損失費。說離譜不離譜？你好，我是平台接單的電工。那你進來吧。不是大姐，你這是搞啥呢？你穿成這樣不熱嗎？還有你背後紋的是什麼玩意兒？這個是我還不是因為我怎麼了我？你的接單量是0，註冊天數也0。我上網查了，很多變態就喜歡用這種新號作案，看起來是新人，其實都是經驗老道的慣犯。感覺自己的人格正在被按在地上反覆摩擦。自己在家，我肯定害怕啊！摸不軌突然背後抱抱我怎麼辦？或者想脫我衣服怎麼辦？服的拉鏈很複雜，沒那麼容易解開，能拖延時間。之前的話，我的人格不是受到了侮辱，她是被這位天才少女進行了一場慘絕人寰的物理超度。這姑娘不僅腦子不大好使，精神狀態也異於常人，跟她打假報風險太高。先結賬，我全程直播，幾十萬人看着，我要是幹不好，或者拿了錢跑路，你直接報警。我跑不了。對不起，是我誤會你了。
我这就把錢轉給你。卧室在哪？兄弟们，你们看到了吗？一個臥室就一個開關，一個空調插座。現代人都不用充電的嗎？床頭沒插座，這簡直是反人類的設計。這地產商也太離譜了吧！就算牆上沒有裝插落面板，也大概率預埋了電線，只是被膩子和牆漆蓋住了。兄弟們，我錯了，我收回我剛才的話。這種房子他們怎麼敢交付的？居主的律師還沒把他們公司給淹了。這是唯一的辦法了，只能從空調插座引電。這便宜貨確實有局限性，但客戶要的就是最簡單直接的解錯換代，而且預算給的足，他自然要把活幹到位。這邊要開始打孔了，會有點灰。太小了，萬一他人還沒下床，只是翻個身斗就撂了，影響睡眠，或者人已經下床了，燈沒亮，一腳踩空，那這2000塊掙的可就不踏實了。必須測試一下。我在工作。很好，在床上小幅度的動作，不會錯誤觸發。感應器的靈敏度和範圍還是太差了。這個位置對於走動人人說是完美的，但對於剛剛起床人前卻成了盲區。兄弟們，見證奇蹟的時刻到了！專業電工在線翻車，還是技術秀翻全場，就看這一波了。兄弟們，記了，徹底記了。是我的鍋，錯誤估計了凱，也高估了自己力挽狂瀾的能力，專業性不存在的。我的床上幹什麼？我不但做了，我還躺了呢。你先冷靜一下，事情不是你想的那樣。拉穿暖是為了模擬一個全黑的環境，測試這個感應燈設計的功能，不就是為了讓你晚上起夜的時候能自動亮起來照明嗎？上，然後坐起來，再下地走動，就是為了完整的模擬一遍你晚上起床的全部流程。
這個燈到底能不能在你需要它的時候被準確觸發，找到問題所在？我怎麼能給你一個最合理的解方案呢？真的嗎？林师傅他真的换了一个新灯，杨教授神了，您真是神了！问题可能出在设备本身。您看，蓝衣维修员立刻就更换了一个新的，这肯定是一款性能更强、感应范围更广的新型号人体感应燈。别提立刻用更高级的設備來解決，這服務態度，這接點問題的效率，太值得我們所有從業學習。楊教授，您這是？燈核心數據異常，什麼意思？系統即將過載。我們常規的人體感應燈，為了讓紅衛探頭能接收到信號，都會有一個半透明或者菲涅爾透鏡結構的感應窗，通常是半球形的，對吧？但是你看秦師傅換的這個，它的表面是純白色的，完全一體，並沒有我們熟悉的那種感應探頭窗口。的邊緣有一圈非常細密的圓形開孔，這絕對不是散熱孔，散熱孔不會設計成這個樣子。我猜測，這根本就不是一個人體感應燈，這是一個智能燈。智能燈？這種設計，那些圓形開孔很可能是內置的喇叭或者拾音麥克風。這燈極有可能是通過手機 APP 通過語音來控制的。原來是更先進的智能燈，通過語音來控制，這簡直是跨時代的技術應用啊！這服務真的是領先了行業至少10年。工裝師傅，已經好了嗎？真是太謝謝你了，你真是我的救星。躺床上去。你一個人住，晚上會不會害怕？你腦子裡都在演什麼呢？我是讓你模擬一下晚上起夜上廁所的場景，不然我怎麼給你演示我修好的效果？一股熱氣直衝上來，整個人都被土豆來的窘迫黏沒。好了，現在假裝你睡着了，然後半夜醒了，準備坐起來。黑髮女人深吸一口氣，按照指示緩緩坐起，安靜地等待着。那個秦師傅，然後呢？你到底是解決了什麼問題啊？燈它也沒亮啊。我沒別的意思，就是隨便問問。特別是晚上，一點點聲音都會讓我睡不着。還有窗外的樹葉沙沙聲，好可怕。怕。那你害怕的時候會做什麼？就是感覺渾身發軟，腿都動不了，然後拼命告訴自己是幻覺，是我想多了。會不會喊出聲？不敢，絕對不敢！你想啊，萬一外面真的有什麼不好的東西，我這一叫不就把它給引過來了嗎？那不是更恐怖？我連呼吸都不敢大聲，怎麼可能去接尿？我不是那個意思。那你為什麼這麼說？
因為事實就是這樣。我還是不明白。那我慢慢解釋給你聽。尖叫的穿透力能讓同伴在很遠的地方接收到求救信號。下次你晚上起夜上廁所的時候，如果你觉得害怕，你就叫出来。怎麼還開始上起生物課了？還讓我尖叫？我一個人住，我叫給誰聽啊？也不會有人來幫我啊。鄰居可能還會以為我發神經，跑來投訴我擾民。你信我一次。我怎麼能相信你？請給我一個機會。好吧。來，叫出來。就當是釋放壓力，把所有的恐懼和不安都從身體裡喊出去。現在，就現在。準確地說，這是聲音感應裝置，專門識別又高音量的人聲。特定的雲霧也不需要連接什麼手機 AP， 只要你在恐懼的時候發出本能的尖叫，它就會立刻為你亮起。它能驅散黑暗，也能安撫你。真的，太謝謝你了。我問你，人為什麼需要夜燈？因為怕黑。是為了安全，我只是不想讓你受到傷害。意識模糊，視線變差，突然開燈反而容易眩暈摔倒。這種獨居的年輕人，萬一摔了磕了，都沒人知道。房子3年了，父母只給錢，卻從來沒問過他一個人住怕不怕。我沒想到會這樣傷害你，請你相信我。這個智能感應系統，它不是簡單的聲控或者觸捕，它模擬的是人類最原始的行動邏輯。真把人說哭了？那個，別哭了，我也不是故意的。要是就給你隨便安個燈，我自己心裡都過意不去。總得給你弄點配得上這價格的東西吧。你這套燈，材料費、加工時費，一共多少錢？你別這個那個的，你就說你收我2000，到底賺了我多少錢？你到底想怎麼辦吧？給個痛快話。幹嘛？都我這麼貴，我不得要個售後稱呼？萬一這燈明天就壞了，我上哪找你去？必須加微信。楊教授，您剛才都看見了吧？對着一個獨居女性大談特談什麼人類起源，什麼對火的渴望。是的，這正是我的觀點。但我發誓，我從來沒見過這種把電工活幹成人類學研究的選手。是在修燈嗎？不，他這是在傳道。成功的把一個價值幾十塊的聲控開到這套多燈帶，升華到了關乎人類存亡基因本能的高度。然後他心安理得的收下了2000塊。謝謝信了，他還哭了，他被感動得一塌糊塗。您是社會心理學領域的權威，選手這次昌成神之一手的操作，您從專業的角度有什麼看法？我明白你的意思，但我們必須謹慎行事。他那套關於火與安全的理論漏洞百出，根本站不住腳，可以或者是胡說八道。我們不能只看他說了什麼，更要看他做了什麼，以及他為什麼這麼做。只做了一件事，安裝了一套燈。這是一個很普通的，甚至可以說很基礎的電工工作。從一開始的警惕，到中間的感動落淚，再到最後的惱羞成怒。
他雖然只是在裝一個燈泡，但他關懷的卻是那個女孩的內心。注意到了她在黑暗中的不安，注意到了她進門後摸索開關的那幾秒鐘的恐懼，是她自己可能都沒意識到的細節。簡單的換個燈泡了事，他設計了一套進門自動亮起的燈帶，設計了一個朝窗床上就能用聲音控制的頂燈，都不是為了炫技，而是在解決一個核心問題：這個女孩的安全感。至於那套關於人類歷史的說辭，聽上去很扯淡，對吧？他是在說我理解你的恐懼，這是人類與生俱來的本能。而這套燈就是现前道裡屬於你的那堆篝火，它可以守護你。產品變成了一個有溫度的、有人文關懷的守護者。為什麼哭？他不是為了一套燈哭，他是為一個陌生人竟然能如此精準地看穿他內心最深處的軟弱與恐懼而哭。他哭的是那份久違的被人理解、被人關懷的感動。很多時候都停少在理論上。人一個最平凡的電工，用他的實習燈給我們所有人上了一堂生動的大師課。不是說了多少漂亮話，是否真的願意站在對方的角度去感受他的感受，去解決他真正的問題？崗位只要能做到設身處地，就能創造出不平凡的價值。我們這些搞理論研究的，真應該向他學習。兄弟們，開播了，開播了！今天又是元氣滿滿的一天。別鬧，什麼篝火不篝火的，我就是個電工。接單感覺不太適合我，那個活兒吧，考驗手速，還費口舌。我這人比較懶，所以決定了，剩下的提綱單隨緣接吧。有緣千里來相會，無緣對面不相逢。請問是秦師傅嗎？啊，對，我是，請問哪位？我是在網上看到您的視頻的，我想請您幫個忙，我那個咖啡店的電路出問題了。具體什麼情況？跳閘、短路？鬧鬼了！啊！電路問題就說電路問題，什麼鬧鬼不鬧鬼的？我是電工，不是道士。我真的不知道怎麼辦了，師傅，你幫幫我。每次都是一到星期天，不多不少，雷打不动。从下午開始，店裡的燈就開始閃，而且是非常有規律的閃，一直閃到晚上。一到周一它又好了，開關換了，配電箱都快拆爛了，一點用都沒有。你在外面都傳開了，說我店裡不安靜鬧鬼，客人都不敢來了。再這麼下去，我跟孩子就真的要喝西北風了。行，地址發我，我現在過去。看我這麼年輕，不信我技術。藍一男，您別誤會，快請進，快請進。就你一個人？別的不扯了，閃的燈是哪個？師傅，不是一個燈，是博所有的燈。所有？最開始只有一個射燈閃，我換了燈泡，然後就變成現在這樣了。哎，聽見沒有變？不是單體攻擊，是全圖 AOE 啊！老闆娘說一開始只有一個燈閃，她換了個燈泡，結果嘣，全閃了。
我真记不清了。最開始不是周日，就是偶爾閃一下，我也沒當回事。後來就怪了，他就固定在周日閃，跟上班打卡一樣準時。這包子還有刷新時間呢，有點意思，越來越有意思了。我心裡大概有數了。查所有燈具本身和它們自帶的小便臂，看看是不是電壓問題或者圈動壞了。電壓正常，驅動也沒燒，接口都好好的。兄弟們，监军发報告，所有燈具連同它們的驅動全部正常，沒有任何問題，基本可以排除燈具本身故障的可能。呀，是燈壞了嗎？別急，我在檢查。可客人等着呢。馬上就好。總編判對也正常，輸出穩定。老闆娘，現在可以100%確定，問題不出在燈上，也不是你店裡的變電器。不是燈的問題，也不是電的問題，難道是真的？我幹了這麼多年電工，什麼稀奇古怪的電路問題沒見過。家人們，我跟你們說個鬼故事，故障只在周日出現。秦師傅，那現在怎麼辦？要不你周日再來一趟？是我自己沒問清楚。魏群女，你過來一下。怎麼了，師傅？這個空開，你自己換過。哪會動這個啦？哦，我想起來了。爸的於老闆送的，我店裡總跳閘，他正好碰見，就說他那有多的開關，第二天就拿了一個給我，還幫我找了個電工師傅來裝上，順便把我店裡這些燈的線路都重新鋪了一遍。老闆娘，你知道這個牌子的開關一個多少錢嗎？幾十，這玩意兒正品，市場價小400，一般家用根本沒人捨得裝。這麼貴，他可能就是想跟我交個朋友。是想交男朋友的那個朋友吧？他是提過幾次，想請我下班了一起喝2杯。後呢？我不知道。你必須告訴我。之後他好像就沒怎麼再聯繫過我了，在樓道裡碰見也就點個頭。誰說我在繞開話題？你們動動腦子好好想想，一個男人先是送了你一個跟你店鋪價值完全不匹配的鋼院的玩意兒獻殷勤，又好心的幫你找人把你店裡所有的線路都重新鋪了一遍，知為玉子什麼？為的他對你店裡每一條線的走向，每一個開關的位置都了如指掌。最後在你明確拒絕他之後，他消失了。然後他為什麼要這麼做？我只是拒絕他喝酒而已啊！我現在就打電話問他，他為什麼要這麼害我？我的客戶沒有白受欺負的道理，除了打草驚蛇，他只會當你是傻子。那怎麼辦？現在只是我的猜測，我們還沒有證據。要想抓到他，就得找到他動的手腳。既然是人為，那肯定有目的。我看看你這兒的電線總向。接下來的半個小時，他像一隻行刑的蜘蛛，開始檢查頂點裡的主線路。奇怪了，沒有線，一根通往樓上的電線都沒有。頂點裡面牆壁夾層我都看了，乾乾淨淨。你店裡一個月電費大概多少？差不多3000塊左右吧。
線索似乎又斷了，但他心裡的那個念頭卻愈發強烈。這事兒絕對跟那個人脫不了干係。老闆娘，別擔心，今天周三這個故障他不出現，我也拿他沒辦法。硬要查，跟大海撈針沒區別。這樣，你這幾天就先照常營業，別去想這事兒。等到這個周日，等他再出問題的時候，你第一時間給我打電話，我倒要看看他到底是個什麼妖魔鬼怪。你放心，我給你保證，周日之前這事兒我一定給你解決了。今天沒修好，不要錢。雖然在客戶面前表現的信心十足，但他自己線索太少了。周日這個信息點太過詭異。他走到路口停下腳步的瞬間，猛地抬頭看向對面的居民樓，眼睛一下睜大了。我知道啦！看來今天的電路問題的確是非常棘手。快看屏幕，藍工裝青年他殺回去了。什麼？眼鏡教授，您見多識廣，您看這是什麼操作？是想起了什麼關鍵的技術要點嗎？根據我多年的從業經驗判斷，這舊壁畫雖然斬件，但也是有邏輯可循的。應該是他的電動車沒電了，他得回去充電。秦師傅，你怎麼又回來了？我知道了，我知道你店裡的燈為什麼會閃了。知道什麼了？你先告訴我，你們這棟樓上面那個巨大的廣告燈牌，今天為什麼沒開？就是2樓網吧旁邊那個那麼大一個 LED 屏幕，怎麼是黑的？怎麼是黑的？廣告燈牌？就是那個。老闆娘，我問你，外面牆上掛着那個巨大的廣告屏是誰家的？那個是樓上網吧他們於老闆裝的，對，於床。那他有跟你說過那塊屏幕的事嗎？比如他什麼時候開？耗電量怎麼樣？說過，他說過。我記得特別清楚，大概是去年冬天裝的。當時他還來店裡喝咖啡，跟我抱怨來着。那玩意兒就是個電老虎，死貴的。看着挺小，其實老費電了。他特意給那塊屏裝了個單獨的電表，平時都關着，就周末人多的時候還加。對上了，全對上了。可跟我……老闆娘，我之前檢查的時候就發現了，你店裡走的些電線質量很一般，屬於勉強夠用的那種。平時帶動你店裡這些燈啊、咖啡機啊、冰箱啊還行，沒什麼問題。但是那塊 LED 廣告屏不一樣，那是個高功率的大家伙，它啟動的瞬間需要的電流非常大。說如果這塊廣告屏的電是從你店裡的線路上偷走的，那會發生，那就會導致你店裡的總內就瞬間被拉低。電壓一旦不穩，最直接的反應就是燈光閃爍，燈光閃爍。我說無憑，夜見為實。走，老闆娘，我帶你去看證據，證据就在牆上掛着呢。围裙長髮女，你來看，正常來說，這根線應該是直接進2樓牆裡，對吧？咖啡店秒變賽博朋克風夜店，這創意絕了！你還好意思開玩笑？外旁那根電源線沒進樓上，拐進了咖啡店這邊的牆裡，線鑽進去的位置就在儲物間天板板上方。剖開線皮後，線芯和外皮結構一模一樣。你還敢來？老闆娘，你先別急，我覺得這件事綠夾克男8成也是被蒙在鼓裡的。被蒙在鼓裡？我真的不知道。綠夾克男隨手就能送你一個1000件塊的施耐德控開，根本沒必要為了幾百塊電費搞這種偷雞摸狗的勾當。把線接得這麼隱蔽，還能精準地從主線上分電，
干這活的肯定是個懂行的電工。于老板，我問你個事兒。單獨裝了電表，每個月的電費是你親自去交，還是讓網管去交的？讓網管每個月直接從店裡的營業額裡扣，讓他自己去交就行了。兄弟，你的意思是幹這事兒的是我網吧那個網管？唉，这麼信任他，他敢坑我？他還敢在背後捅我刀子！于老板，先別急。有問題，先壓住火氣。他有這個本事嗎？改動這麼複雜的線路，還要繞開你的主電表，精準的接到圍裙女店裡的線路上，得是老師傅，還得膽子大。用這種電工，我電工又憑什麼聽他的？圖什麼？他有他的辦法。能給電工多少好處？1000、2000，這點錢夠人家冒這麼大風險嗎？在社會上混的，這裡面的道，你應該比我更清楚。不止這一家網吧，誰幫你管理着所有的店？誰有權利調動着資金和各項開支？誰能不知不覺中從營業額裡把那份虛空的電費單給平掉？丹鳳，是不是那個戴着金絲眼鏡，看起來斯斯文文，自稱管着所有網吧的職業店長，偶爾會過來轉一圈的人？就是他！我想起來了，上次那個電工來我這兒布線的時候，我好像是見過他。就在馬路對面站了一會兒，打了個電話，然後就走了。過，順便看看你網吧的情況，就沒在意。現在想來，他哪裡是路過，分明是在場外監工。老妹兒，這事兒我對不住你。引狼入室，還把你給坑了。綠甲克南，現在不是追究誰介紹誰的時候，先跟圍裙女人把損失問題談好，該賠多少賠多少，這才是爺們兒該幹的事兒。家事了，我就不摻和了。安不言謝，要不是你，還被蒙在鼓裡，把豺狼當兄弟。錢，你開個價，我給你10倍。這女人是閒的蛋疼嗎？拉電線到樓下，兄弟們，新工作來了，開整！哎呀，煩死了！你好，是秦師傅嗎？林小姐吧？就是這樣，師傅你能做嗎？不是，是不是很難做啊？得上去看了才知道。走吧，帶我上去看看現場。師傅這邊請進，客廳在這邊。這是我的房間，你進來看看。你這想從哪兒走線？區域，我室友他們可能不太方便，能不能直接從我房間的窗戶走？
從你這兒走，目標太大。从楼顶天台往下放线，顺着长体的排水管或者空调外机管道走，这样最隐蔽。那可就得加钱了。上天台，高空作业，危险系数翻倍，价格自然也得翻倍。那大概要多少钱？口价1200。这还是看你是个学生，没给你按市场价算。2就1200，师傅，你什么时候能开始？现在就可以。等一下，你们这合租房电费怎么算？我们每个月按人头均摊的。不行，那肯定不行！师傅，那还有别的办法吗？路应该是独立的，可以从这个开关的线路里接一根火线和零线出来，单独走线。你最好先問問你房東，同不同意你這麼搞。房東你好，我想問一下，牆裡線路能不能改一下，單獨走線給車充電？絕對不行，牆裡的線動了，出了事情誰負責？你要是敢亂動，就給我立馬搬出去！師傅，不好意思讓你白跑一趟了，我給你掃200，當做你的辛苦費。哦。公司離這裡遠嗎？10分鐘，還要轉一趟車，所以才想買個電動車，能省不少時間。這會兒我接了，一口價1200。問題徹徹底底的解決掉，保證你以後想什麼時候騎車就什麼時候騎，想去哪裡就去那事情煩惱1秒鐘，而且絕對安全，絕對合備，物業和保安都調不出半點毛病。好，我信你。等等啊！我們來這兒幹嘛？手機給我。我不會真的被騙了吧？